这个压缩机是一个10P 的格力空调上的，这个空调是个变频的。这个压缩机怎么给它换下来呢？因为这个压缩机不是转不了，而是转起来没有排气，而且噪音特别大，应该里边的气缸部分出问题了。咱们今天不谈压缩机的内部结构，咱们先看一下压缩机旁边的气液分离器，就是这个小东西啊。为什么说空调压缩机想要加冷冻油特别费劲呢？就在这儿，这个是排气，加冷冻油是加不进去的。这个是吸气，从这儿可以往里加，但是加进去以后，它并不是直接到了压缩机里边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一会儿给它拆开看看，就知道为什么进不去了。它这个下边是有2根管道的，2根管，并不是1根管啊。普通的空调压缩机底下就1根管进压缩机的，它这是2根。这个罐里边到底什么结构？打开以后就知道了。角磨机已经准备好了。